透视数字高墙，自由亚洲电台专题节目《网络博弈》，欢迎您的收听。大家好，又到了美国自由亚洲电台专题节目《网络博弈》的时间了，我是主持人小安。我们是在美国首都华盛顿向各位问好。最近一段时间，在中国网络和社媒上，反对日本排放福岛核电站污水的声浪中，说明经过处理的福岛核废水的危害不大的文章在社媒上遭到删除屏蔽。一位叫董姐的美国油管视频账号的作者在视频中表示，开始呢，他看到题为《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这篇文章时，感觉这篇文章比较理智和客观，不太符合社会主义价值观。他想，如果这篇文章十分钟之内不被404，那么就没有什么值得看的价值。如果十分钟之内被404的话，说明这就是他需要学习的文章。他说，因为在天朝待久了，学会了逆向思维。果然，他注意到这篇文章在十分钟之内就被404了。因此，这位油管视频号的作者在视频中详细介绍了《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这篇文章的内容。中国网络和社媒上可以查到多篇批评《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的文章，比如上海官媒创办的澎湃新闻就刊登文章批评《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一文是为日本洗地。那么到底8月24号日本启动向海洋排放福岛核废水有多大危害？像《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这样的文章在中国社媒上被禁，说明什么？今天的节目里，我们请曾在中国和德国都有过从事核反应堆安全设计研究工作的费良勇先生来给大家分析。现在德国的费良勇呢，是全球支持中国和亚洲民主化论坛网站的创办人。费良勇先生，你以前在中国的核工业部工作过是吧？这方面是有一些专业的知识的。对，因为我的专业方向的话就是核反应堆安全。那您是大学或者是以前就是学历？我学历的话是在清华大学的，他们当时叫那个工程物理系，其实呢是为了保密，其实就是核工程系。以后呢又在就中国的核工业部第一研究设计院。中国不是说日本排放福岛的核污水是危害全人类吗？那么对于现在啊，中国舆论中的日本福岛核污染水，中国官方的说法排海这个问题，您怎么看呢？它到底是安全的还是说是不安全的呢？日本的那个福岛的核污染水啊，它的一个排放的话，我认为是安全的。其实对整个的国际环境，对海洋的一个安全啊，包括对中国、韩国、日本的这个居民的影响，我认为微乎其微，完全可以忽略不计，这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福岛这个核污染水呢，它主要就是含有放射性物质的一个氚，氚的话，它因为含的有贝塔衰变，所以它就有放射性，但是它的放射性其实不强的。排放这个福岛废水的话，每年的影响的话是应该0.0000207毫西，它不及这个天然放射性本体的10万分之1，也不及照一张 X 片的那个1/2。其实这点辐射剂量其实真正是很小的。费良勇先生，您已经总的概括了日本福岛他们现在排放的这些核污水呢，核废水啊，危害并不是说像一些中国人想象的那么可怕。那我们这个节目的这个焦点呢，是在于一些在中国的社媒上和您有些类似观点的这些文章呢被删除。比如说有一篇文章呢，就是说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立场。这篇文章8月24号发表在微信号行变冷暖上面，作者是行变冷暖。这篇文章呢，他回顾了福岛的核灾是12年前地震海啸引起的，然后呢他也提到了日本他们的污水处理方案
联合国审查和科学家的意见，他的这个总的这个观点呢，就是福岛核废水的这个危害呢没有那么重。就他的分析也是有道理的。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再谈科学还是谈立场。中国数字时代上刊载的这个原文呢，是回顾了从污水处理方案这方面呢，日本政府与国际原子能机构讨论过排海法是安全的。那么他就说，所以在中国呢，有些人呢对于这个问题的认识的观点和事实产生了巨大的错位，还在谈就是应不应该排的问题，他就不是讨论问题了，是情绪宣泄或者是文革式的批斗。这一点呢，我也同意他的观点。其实呢，我觉得叫核污染水或者叫核废水没有本质上的差别。那么这次福岛排放的一个水呢，它应该是核污染水，它不是一般的废水，它确实里面是含有各种放射性元素的，因为它是反应堆，在堆芯融化的情况下，到那个水里面就含了很强的放射性的。当然，经过这么多年，它有大部分放射性元素它都衰变了。日本他们就建立了这个多核素的那个过滤系统，就把除了那个氚和那个碳十四以外的，就是那些其他的核放射性元素都过滤掉了。这个现在它的核污染水里面，它主要是那个氚，那么氚的那个量比较大。那么因为氚它本身就是那个水的组成部分，就本身就是水，所以你就很难把它分离出来。欢迎各位继续收听美国自由亚洲电台的专题节目《网络博弈》，我是主持人小安。在日本福岛核废水排放问题上，中国的百家号上被404的文章有“日本排放核废水，中国没必要这么恐慌”；在微博上被封杀的文章有“我怎么看日本福岛排放核废水”；在知乎网站上被删除的文章有所谓反核废水运动的结局就是让自己下不来台等，这些都是海外跟踪中国网络审查情况的中国数字时代网站监测到的结果。接下来请继续收听，在中国和德国都从事过核反应堆安全设计研究工作的全球支持中国和亚洲民主化论坛网站的创办人费良勇的观点。费良勇先生，这个篇从福岛核废水说起，我们在谈科学还是谈立场？中国数字时代上刊载的原文呢，就说日本排放的核废水是经过净化处理的，净化处理的技术方案得到了国际专家的认可，国际权威科学家认可的方案，这样观点的文章呢在社媒上被删除，您觉得这个为什么呢？微信上的这篇文章被删除，点击他这个404的这个网址是说内容违规，这也是海外的网站自由微信监测到的啊。这个呢，我认为是中国政府啊，把那个科技问题呢来政治化了。中国政府反过来，中国的国内有些文章反而还指责，是说日本有些表态和美国有些表态，说他们呢把那个科技问题政治化，其实不是。真正政治化把科技问题政治化的是专制国家的一贯作风。中共总是把很多科技问题的政治化。从目前呢，到说，因为整个国际大局观来讲，有包括美国、日本、韩国也对中国大陆的科技发展呢，就做出了一系列的限制，很多东西啊，很多特别是半导体技术啊，就不给中国，而且呢，有些产品也不卖给中国。在这种大环境下，那么我认为中国方面呢，就为了你是日本，你要跟着美国跑吗？你不是你软件也不卖给我吗？好，我趁此机会，我就大肆宣扬你的放出的核废水里面对我们中国的韩国行业对人类有很大的影响，其实呢这是过分喧嚷。现在就是说在中国社媒上有关日本核废水这个舆论的这个导向啊，您觉得是怎么看呢？这个舆论导向是官方在导向，这就是中国的最大的弊病，就是搞任何事情领导集团这帮人呢、随心所欲的对科技问题进行政治导向，这是最可恶，也会出现重大的问题，而且他们都说假话。比如说这些觉得福岛排放没有什么问题的人可以提出他的观点，
你认为排放有重大问题的，会引起重大后遗症的人，你也可以提出你的观点，这才是真正的自由讨论，要本着科技立场来讨论。可是中国不是这样，他当官的那些人，比如习近平要怎么想？他觉得哦，要打击日本，好，全国一律就一直去打击日本，就把那种科技问题的政治化、荒唐化、野蛮化，这是很悲哀的事情。所以，我们中国在毛泽东统治时代，你看一样的，搞什么大跃进，要大办钢铁，最后呢，现在习近平政权还是这样，不让老百姓知道真相。费良勇先生微博的时事领域的博主李建芒，他是一位在荷兰的，也是在这方面有专业知识的一位专家。他在微博平台上分享了他对日本福岛排放废水的这看法，结果他的这个文章就被删除，账号也被封禁了。他说他自己呢是在中国原子能研究所曾经有8年的工作经验，在荷兰的能源研究中心核能部也有工作过5年，所以对这个事情稍微有点了解。他用比较通俗的方式呢解释了核废水与冷却水的区别。他就说核废水中的您讲的这个氚的放射性的元素呢是很低的，适当稀释后可以安全向大海排放。还有排放的方式，盐氚排放量的这种比较，像中国大亚湾核电站，中国国家核安全局设定的排放上限是225个兆贝克，然后呢是比福岛这次排放的还要高8倍呢，所以福岛的这个氚盐排放量总量是不值得担忧的。所以呢，他说这个也是，就是总体来说呢是问题不大，这篇文章也是被删除了。现在国内，我认为他就是网络柏林墙，柏林墙本来是阻止东的人民呢、逃到西的来，那网络柏林墙呢是阻止中国人民了解真相，了解自由民主信息。现在在国内翻墙都是犯罪，翻墙都要被罚款，甚至关禁闭，甚至判刑。现在在国内的翻墙罪，在我看来的话，就完全等同于毛泽东反动统治时期的偷听敌台罪。我那就说，要是偷听了美国之音就算犯法，就可能被判2年徒刑。你就是在奴役人，这是从思想上奴役全国人民。在知乎网站上有网友提问说，外交部就日本政府启动福岛核污染水排海发表讲话，日方强行排放核污染水，极端自私不负责任，哪些信息值得关注呢？那有一位网友呢就是回答是说，反核废水运动的结局就是让自己下不来台，这样的知乎上的信息也是都被删除了。写这方面被删除的文章还不止我们刚才说这些了。实际上这些数据，像我刚才讲的一些数据或者一些专家讲的数据，都是在网站，都是中国官方公布的数据，美国官方公布，英国法国官方公布的数据，我每年排多少水，里面含多少导火氚那些，这都是铁证的呀，这科学依据呀，你共产党怎么张着嘴巴乱说？纽约时报中文网呢，他也刊登一篇文章，9月1号刊登一篇文章，就是说中国就福岛核废水传播误导信息，加剧民众愤怒和恐惧。中国不是出现很强的这个反日情绪吗？您怎么看呢？动不动煽动这个民族仇恨。现在中共他为了继续搞一党专制，特别是习近平是个反动透顶。历史上人类发生过很多的战争，各个国家各个民族之间往往就形成一些历史问题。我觉得历史不应该忘记，谁侵略谁负责，大家都要吸取教训。但我们的目的不是为了挑起仇恨，而是整个人类应该总结经验教训，大家要共同的面向未来。中国已全面暂停进口日本水产品。中国官方的新华社也曾报道过，日本有民众反对排放核污水的抗议活动。今天的节目里，我们为大家介绍了在中国社媒上遭到删除屏蔽的，认为日本福岛核废水排放危害不大的文章的内容，以及在中国和德国有过核反应堆安全设计研究工作经验的专家费良勇的观点。自由亚洲电台的网络博弈节目，关注中国网络自由状况，重点介绍遭到中国网络封禁的内容。欢迎大家在网上转发我们的节目链接，
我的推特和脸书账号都是小安。感谢各位的收听，下次节目再会。